你伤口刚敷好，别乱动。我不要，你不要动了，啊，听话。哎，你要去哪儿？你身上还有伤，应该多休息。不用你管。别这样。我不要你管我和张总，我不要你管我。我不是说了吗？我的事情不用你来管。郡主，郡主，不要你管。